两位此时最默契。不用这一次不要高兴就好了。不行不行。啊，标准的萝卜，啊，刺！真的真的，刺！高兴一点。你滚！没了。没事，别吹。没事了。哎，快点啊！来，我在给你做饭，先别等一下吧。他工作没有我好好报告。跟这样报着就没法做饭了，你肚子该抗议了。我才不管呢，我的心都没有填满，管不了我的胃。我现在必须要充电。